因为他长得很诚恳。哦，他不是那种真正像杀手级的那种很帅的善良，善良，善良。对，就是你大概知道，就是说，因为他跟女生之间的那种那种关系是可以会让人家很信任的。那包含其实我也对他也很信任。所以你没有在结婚的接近或者结婚之后，某方面的有跟他有些约束？我觉得对我来讲，觉得。应该是说两个人在一起应该就要彼此要约束了，所以他的工作又是需要跟女性的顾客， 对，包括我相信你的同事应该有不少是要女性嘛，都是因为你的顾客都是女性嘛，对，几乎都是女生。好，那这一点有没有又让你突然觉得他的女人缘也许是如鱼得水，但也许是带来麻烦？其实有碰过两件事情，一个是在结婚之后没多久，大概差不多是一年多两年的事情，那时候就发现奇怪，为什么手机响，然后震动，然后他接起来，然后就挂掉，然后我就觉得好怪，为什么他要突然挂电话？然后我就说是谁？然后他那时候的反应是有一点点恼羞成怒，